失败，太难了，就哥就想喝碗鸡汤补补，昨天寒着了，请深深准备，开始。挑战成功，恭喜周深。区别这么大呢？他该喝点参鸡汤补补。有什么经验没有？跟我分享一下。就抓他。谢谢啊，谢谢。用手哦，一定要。这经验分享的真好。陈哥挑战。就他老眼昏花的，肯定。哎，你怎么也这边？失败，后面是一个大失败。白粥预定，预备。百路挑战，请准备。王家醉。失败。这比想的难嘞。下一位。黄的。失败，好的。哎呀，这家伙不喝了，再挖个白粥就行，臭死我！又轮到沙哥挑战。白粥。还守株待兔呢，失败，就白粥命。在哪儿呢？哎，谢谢你俩，白粥居然喝上参鸡汤了，真的是。来，让我给你们喂白粥，来。哎，喂白粥。小伙儿，你是晕了，开始这速度有点降下来了。最该不抓住的人，你给让他抓住了。哎呦，这招已经在江湖上失传已久了，根本抓不到他在哪儿。你是认真抓的是吧？我不然呢，我怎么了？我不，你看着我不是正常抓，我怎么用了什么武力的手段吗？还剩最后一份参鸡汤。参鸡汤，我也用尝尝这招。别闹！20秒倒计时，快了！我一点点往后蹭。来，下一位。我都不给他捣乱，就他老眼昏花的，肯定完。最想喝参鸡汤的人没喝着。沙哥，白粥也很好喝的。那恭喜陈哥可以拥有最后一份参鸡汤。我们要进行一个竞拍的挑战，来感受降价竞拍的压迫感。第一项挑战任务是单手抽卡牌，一个成员只用一只手，在8秒的时间内尽可能多的抽出卡牌。哇，好酸。这个数字会从40开始往下依次下降，当你觉得你8秒钟能挑战比如说20张的时候，你就在20的时候就拍下，这个时候你就有机会出战了。只要有一个人能够挑战完成这个标准，那这个队就可以获得10个积分。
这样吧，我们还是裁判演示一下单手抽卡片的方式啊。哎呦！你怎么不继续抽下去呢？继续啊！继续啊！怎么只耍帅呢？不是，还瞪我们眼。他的表情还是一点了不起吧？你倒是抽完他，你再耍帅呀！我不告诉你我的实力。刚才等抽完。哎呦！刚结果一看，四秒也没到。怎么？后面的四秒是摆 pose 的时间是吗？第一个单手抽卡片的第一次挑战降序竞拍，从四十开始。三十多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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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是陈哥，你们准备多少拍啊？我们准备十个吧。没人那么少，怎么感觉没人拍呀？等等，再等等，你先别拍了，先别拍，先别拍。要不拼拼？不知道啊。不知道。完吧，完吧。凯哥、白鹿和张真源拍到了第一次的挑战机会。八秒钟抽28张卡牌，28好远啊，凯哥！一秒得三张多，太远了。不是，我先去吧。可以。我觉得我完成不了。万一你就成功了呢？万一就成功了，真的。对呀、啊。加油！我先去吧。那这个是擂台赛吗？他们拍完我们还可以再拍吗？都没成功，你们三个就下一次就不能拍了，下一次就是另外两队拍第二次的挑战机会了。我们根据你们三个的平均值，我们好知道大概选择。白鹿，你要不自己先把两张卡感受一下。哎呦，厉害吗？哎呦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啊。哦，那还可以更快，那是不是可以两张一？你要是先的话，那就更快，那可能更快了。对对。单手，所以是你这样薅，薅，你刚才薅的话，薅很慢啊，这是慢啊，这是慢，你也肯定慢。来吧，白鹿挑战8秒钟28张牌。你试的不挺好吗？哎，其实时间还蛮多的。哎呀，10秒06，不行不行，太多了。28还是有点难度的，25以内。对，完了，太多了。其实应该是拎的好一些。拎的好，哪你这样他？但是那个费时间。那凯哥，我先去。来来吧，真源。真源。不是不能两张牌一起打掉是吧？因为两张一起打，是的，你是这一下打两张，但是有可能因为 你没打掉，有一张没打掉的话，你这个动作就白费了，你的时间也会浪费了。它是机遇与风险并存的。我们还是规定一下，就一个一个来吧。对对对对，这样的话都能完成，这样都能完成了。对，好，王八的屁股规定吧。张真源挑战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好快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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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张真源，你是张真快啊，厉害！以后啊，你的麦克风就放一排，你知道吗？拿着唱，每拿起一个麦克风唱一个字。张真源挑战成功，所以白队可以获得。凯哥，你要感受一下吗？不用了，我感受一下。给凯哥来个30，我可以试一下，我可以试一下。他原来是最快的男人，现在张真快了已经。你感受一下，感受一下，你让我们看看反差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哎呀妈呀！完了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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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哎呀哎呀！这还上俩手了刚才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
郑恺，小猎豹不在了，不服老不行了吧？紧张了，紧张了。我觉得你不仅是手的问题，眼睛可能也有问题，然后花了有点，脑子也有点花。这个东西要冷静，冷静啊，不能。对对对，一慌就不行。没事，你们反正已经挑战成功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第二次的竞拍，由棕队和黄队进行竞拍，成功的那个队伍可以得到7个积分。我们已经输掉3个了。如果我们要是弄一个29呢？也是一样的，因为是第二次的竞拍。那咱们两组商量好了，降到20以后咱们抢，公平一点，好不好？公平，公平，公平。来吧，第二次单手抽卡牌的竞价，现在40开始。到多少再拍？20以下是吧？20以下吧。哎呀，你相信他们哦？你相信他吗？每个人都在互相问。30你就想拍？你看1到28全抢了。30到30。30肯定达不到，28以后吧。29你有拍了？29你有拍了？不是28就弄完了吗？啊，行行，让他们挑战。周深上。为啥是我？加油，深深。没事，我是第一个的，我不用那么有压力，交给你们，加油。好。这用两手了，用两手了，用两手了，我忍不住用了这个，忍不住。那我们重新再给你一次机会好了。好，对不起，没忍住。你压轴吧，你压轴吧。我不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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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压不了。来吧，你好了就自己开键就开始了。是不是很可怕？按那个钮。好僵硬。好僵硬，怎么那么僵硬？孟子义，怎么那么僵硬？孟子义，可以可以，还135的飘呢。还行还行，这个手真的控制不住，好几次想要拿上来，真的忍不住的手。但我觉得你至少学会一招，就把手放在后面。让不去用那个手，这手很难，我就刚才都这样了。咱们组的策略是什么呀？咱们组的策略是等别人输。躺赢啊，躺赢。我一直以为有不一样的谋略。谋略就是不相信他们能赢。开始啊。完了完了完了，开门红啊！完了完了完了，还有一罐呢，还有一罐呢，哎，可以。行了，换人。范丞丞挑战失败。其实你可以的，你刚才都8秒了。其实拍这样就好。我这么抓好像是不好抓。你要不是回头抓那个，你就可以了，程程。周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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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吧，加油哦！好快呀、啊！好快呀、啊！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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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哎呦哎呦！哎，哎呦哎呦，可以。哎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哎呦哎呦，可以。快！哎快呀、啊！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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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！7秒86，哇哦！哇，最后一丢丢！恭喜周深挑战成功，所以黄队在这个项目当中就获得7分。
我们顺理成章的就是六分。没有了，那这个项目就是没有更多的得分机会了。那如果三位想要感受一下这个项目的体验，就是可以玩一下。我能试一下吗？好好好，注意安全啊。好，我先问一下，我们就没有分挑战了，正片里能播出不？正片里可能有一点难 ，Z 世界上有可能。为 Z 世界挑战一下，为了 Z 世界挑战一下。好了，来吧。一，也小心不要打到脸上。哦，打脸啊！我没想过这个事情。等一下，预备，预备，预备。我别喊预备，我好紧张。你自己开始，好的好的。不喊预备，直接开始是吧？好。对，不是，对对。嘘。哦。预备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叫。开始。我完了。开始。回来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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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来坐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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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算了算了。你这段演完了以后，晨哥那更播不出来了。